哥哥，我又当牛了，又窝出来了。这是嘛，在高速上面那个停车嘛，还得有平平，个人拿起装作都痒痒。舒服、啊。爷，开这么快？停车停车，快下来，把火熄了。停死这儿，驾驶这儿，啷开那么快呀、啊？喝酒了噻？我没喝酒哈，没喝酒噶，没油没油，那是啥子？这个又不是酒，不是的。哦对，不是酒，醉儿酒啊！来，我看看，快点。那就给他嘛，老弟。那好嘛。老子、不好意思，洒到身上了。老陈，还不是酒。哎，要不得！把嘴巴给我扛到去，我今儿非要给你查出来。这起码子还真的不是酒啊！滚！也是买点，不行了。